如此甚好。神秘主义和虚无主义是类似的东西，只是更强一点，比起存在主义来说要好解决很多。这句话应该不是指哲学分类，而是虚数神骸神秘主义这样的名字。对，看来你比较容易理解我的表达方式呢。尽管我还在推演帮助你们驾驭它的具体方案。驾驭，应该不是让我们骑上去的意思吧？啊，果然还要继续解释，好麻烦。奇怪，这似乎是属于人类的武装，是在无差别的阻止其他人靠近吗？力量正在不断流失，这感觉像是约束的领域。决战的时刻到了！这还真是麻烦。毕竟这些工业造物之所以会阻止你们靠近，唯一的目的反而在于维护你们自身的安全。自从这里的抑制设备被安置妥当，它还是第一次要被人为关闭。陌生的律者，始源的后人，你或许需要为一场潜在的重大事故负责了。他的躯体，普罗米修斯。相对来说，称呼我为17号更为精确。你先离开这里吧，我要重新启用抑制设备。即使只是遗骸，即使也是和我一样的幻影，从他那里渗出的崩坏能，也绝不可放任不管。我向你保证，如果你继续用这双手做危险的事，那么他们会先一步离开你的身体。牙医，怎么说呢？时之律者终究还是连接了我们的思维。天哪，只有你自己还没发现了。啊，好吧。不过他没有打算伤害我，而且他也正是我们要找的那个人。虽然道理显而易见，但我还是有必要提醒一下你。我更换手臂非常方便，但如果我立刻启用抑制装置，梅博士的日程上说不定就要多出3场葬礼。等一下，是梅博士让我们来的。我收到讯息了，但既然是有可能爆发冲突的局面，我必须保证自己在决定生死上的优势。退一步说，至少相互保证毁灭。不过，我当然不是什么恶魔。在形势已然明朗的情况下，你们是想继续与我对峙，还是
换个地方进行友好的商谈。原来如此，梅博士已经向你们讲述过了自己的设想，也就是所谓将世界炮与虚数的末梢重新建立连接。他只是确信这一点能够做到，但并不熟悉具体的技术细节。因为大部分细节知识都储存在我这里。没错。唉，又是相似的借口吗？借口？他不想花费时间解释的长篇大论，就会以类似的借口推脱到我这里来。细细数来，这已经是第4021次了。也就是说，从结果上讲，还真的存在这样的合作方法。如果不去考虑大家内心的真实想法，那么是的。唉，还是说回正题吧。简单来说，就这样和你们解释吧。在我们向量子之海进行开拓的时候，曾经意外地找到了某物，它和虚数空间的潜在联系，让所谓的重整化成为了可能的选择。某物是虚数神骸的一个分支品种。你们知道什么是虚数神骸吗？虚数神骸，虚无主义，这是我曾经击败过的敌人。如此甚好。神秘主义和虚无主义是类似的东西，只是更强一点，比起存在主义来说要好解决很多。这句话应该不是指哲学分类，而是虚数神骸神秘主义这样的名字。对，看来你比较容易理解我的表达方式呢。但有一件事，布罗尼亚并不明白：虚数神骸为什么会出现在量子之海？这似乎不符合常理。关于这一点，我其实也不明白。不管怎么说，它本身就行将消散，状态堪忧。就像是那座断桥。如果不加以干预，它的自然命运不外如此。但既然你已经来到了这里，我们就没必要听天由命了。尽管我还在推演帮助你们驾驭它的具体方案。驾驭？应该不是让我们骑上去的意思吧？果然还要继续解释，好麻烦。没事，我是说，我会简明扼要的加以解释。虚数神骸作为一种尸体，却始终与末梢保持着微弱的联系，也就是说，可以令我们骇入。所以，如果能将其摧毁的同时，保留下那种联系，它就可以为我们所用。是的，以这个世界炮的微小体量，它足以凭借虚数神骸的带宽，重新连接回末梢。到那时，你们自然就能返回本真世界。结果倒是听上去很简单嘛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去把那个虚数神骸打趴下就可以了。但这一步本身，恐怕就没有你说的那么简单吧？当然，以你们目前的全能水平而言，即使能够侥幸击败神秘主义，也无法让我们控制住刚才所说的那种联系。不去试一试，倒也不好说吧。别太心急，只要我们的准备足够充分，不会有真正无法解决的问题。适度悲观是一种远见，这是梅博士给我录入的第一条常识，非常有效。而基于这一常识，你们当前的任务还是由我来进行指挥更加稳妥。有反对意见吗？牙医和布罗尼亚认为呢？我们是为了解决问题才来到这里的。既然如此，
客随主便也很正常。很好。那么，拥有空之律者全能之人，稍后我会仔细教授你激活虚数神骸，令其回光返照的方法。就像是修复那座断桥一样，你需要让它以完整的姿态重现于我们所在的空间。只不过更进一步，你还要学会如何用重整化的技术，将我们所说的那种联系保存下来，并利用它达成目的。唉，怎么了？这么一口气讲下去，未免也太过啰嗦。算了，我们直接开工吧。没问题吗？没问题。提安娜先去中央位置的大厅待命，顺便熟悉一下自己的目标。牙医和布罗尼亚就跑跑腿，帮助我核实一些必要的信标是否还在正常运作。之后我会带着梅博士去找你们，中间如果有什么问题，使用你们的那个时之律者频道来和我沟通吧。梅博士会把我添加进去的。以上，解散。啊，等等，他怎么了？谁知道呢？也许是突然累了吧。机器人真的会累吗？重装小兔确实会，不过还是先看看他留下的便签吧。文字说明倒是非常详细。看来他厌烦的是口头交流本身吧。据说特斯拉博士有一段时间也是这样。特斯拉博士吗？好吧，倒也不是不能想象。不过，既然普罗米修斯已经自顾自地走掉了，我们干站在这里分析他的性格，似乎也毫无意义。是啊，就先按照他给的分工做起来吧。毕竟我们也没有什么其他的选择。提安娜说的对。